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教大家點樣為 HP15SFQ 更換原廠電池。首先，確保你有齊所需工具，包括一個合適的螺絲刀、一個新的原廠電池以及防靜電手套。第一步，關閉你的 HP15SFQ 電腦，並且拔掉所有連接的電源線和外圍設備。呢個步驟可以有效避免任何意外發生。第二步，將電腦翻轉，尋找電池蓋的螺絲，用螺絲刀小心地拆除所有固定螺絲，記住要將螺絲放在安全的地方，以免遺失。第三步，輕輕地撬開電池蓋，然後你會見到電池。小心拔掉電池連接器，然後將舊電池取出。如果你唔確定電池的狀態，可以考慮使用我哋提供的免費診斷服務。第四步，將新的原廠電池放入電腦，確保連接器正確無誤，然後蓋上電池蓋，並用螺絲刀固定好螺絲。第五步，將電腦翻轉回來，重新連接電源線，開啟電腦檢查是否正常運行。這一步非常重要，因為你需要確認新電池已經正確安裝。如果在過程中你遇到任何問題，或者唔想自己動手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，絕對省心。此外，維修前報價透明，讓你無需擔心額外費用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